咋还被抢了，阿叔？再过来。谁刚才抢你两个？没事啊。不怕抢的有啊。咱不怕抢，咱有。好，先吃多少？人家找妈妈去了，人家找妈妈去了。你在这干嘛呢，脸脸？哎呀，这大脸，扣咬坏了啊！这会儿。笨不笨？在这儿。哎呀，走。你就说你笨不笨？笨不笨？小点儿。你能下来不？找不到地方下来了，咋办？咋办？